我小赖，这一集穿着应该是最轻松的一集啊。今天就会比较稍微不一样一点点。新冠肺炎虽然没有一天可能六七万人那么多了，还是有蛮多人陆续在确诊。这一阵子其实氧气随身品的部分其实就还蛮热销的。那这产品我想说刚好它热销，那我想说拿出来跟大家做分享，因为其实很多人其实完全不认识氧气随身品是什么。那我这个右手边，噔噔。这三支大概啦是市面上比较常见的三个品牌，那不当然不是全部品牌啊，我就都把它罗列在这里帮大家做一下开箱好了。那让大家知道一下氧气随身品这个东西，待会也会教大家怎么去做使用，包含说我们会去测试它的吸起来的感觉怎么样，还会做一下实测，那这东西对于我们的吸氧有没有帮助，那最后会再确认一下这一瓶到底能够用多久的时间，因为这些可能都是大家比较好奇的。好，第一号选手贝斯美德的氧气随身品，走的应该算是一个大自然风吧，就走得很自然啊。这是外形的部分啊，你们内容的部分的话，简单的稍微看一下给大家，它里面有介绍一些使用的方法，就是把它打开之后插上去，这待会我们会示范使用的方式哦。每次是吸两秒啊，就这样使用，没有吸的时候你就不要一直按着，不然会浪费。远离火源、高温的场所，禁止撞击，禁止回收使用。之后内容量这是 9000cc 的，三支都一样，规格都做一样的，里面的浓度都是 95% 到 97% 的纯氧。我来先再拿第二瓶啊，这家是一季的氧气随身品，里面的内容哦，讲句实在话，跟刚刚那个几乎大同小异，没什么不一样，包装吧，包装不一样。白色的底嘛，白色的包装，我会觉得其实看起来比较素雅一点点啦，那至少不会很乱，排版不好看之类的。字比较大，看得比较清楚。其实一般氧气随身瓶哦，除了我们印象中一些救急用的，比如说新冠肺炎，就是真的肺部受损，喘不上来，一时急用，可能你手边没有氧气机什么的，你就可以这个马上用起来急救。除了这个之外，通常都是不好呼吸的患者在使用的啦。最后这是这一瓶，再让大家稍微看一下怡康的氧气随身瓶，这一瓶应该是啦，我印象中应该是这几个品牌里面最晚出的，我有明显的看出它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这个头的设计不一样，这都是要拔起来装上去才能按压使用，待会我们会示范。那这一个它就不用拔的，可以让你单手操作的，那就是直接拿起来，这边有一个按压的地方，那就可以直接按压，直接的吸，所以可以单手操作。这个是它的一个比较专利的一个新的设计。其他的地方内容介绍其实基本上都大同小异，没有什么不一样。那我们就实测，让大家了解一下这几个品牌有什么不一样，好吧？我们从第一个选手先来试起好了。好 ，OK。基本上随身品一定都有外面的塑膜包装，如果你买到的没有这个塑膜的话，你合理怀疑被使用过了，好吧？这个打开而已，这有一个头可以装在上面，好，直接就是这样子装上去，哦，不小心就按出一点点来了，好，它就可以这样子使用。我们先都装上，分开吸，看一下感受是什么不一样。好，这个第二支，第二个选手，一季选手，开了，基本上设计一样，拔起来就只能这样子砍上去，哦，这样子。好，三号选手，设计比较不同了，它应该是这样子按压。好，就可以使用了。所以我们如果要使用应该是要这样子。OK， 我们从一号的贝斯美德选手来先试一下。那这个部分把口鼻盖起来。吸两秒，按两秒哈。没有不好闻的任何味道，可是我觉得它还是有一个塑胶瓶身本身带了一点点味道。因为纯氧本身应该是没有味道的，应该是这个塑瓶钢瓶里面本身残留的一点点味道，这样子而已，但不会不好闻，其实不太闻得出来。之后吸完之后，你说我有什么特别的感受的话，心理作用吗？好像精神好一点点，有吗？OK， 不是很明显，好，没什么特别感受。好，第二瓶，我一个感觉不一样是说，我觉得这个气体喷出的速度比较快。比刚刚贝斯美的快，这个是一季的，气体喷出的速度我觉得更快。好，这是第三瓶啊，这个是那个怡康的氧气随身瓶，它是应该是用大拇指去按压，一样是盖覆口鼻。气体流动的速度的话，我觉得就没有刚刚一季那么快了，可能跟贝斯美的差不多。吸起来的味道的话，其实讲一下三支其实吸起来味道的话都差不太多，可是我觉得第一支贝斯美的部分好像比较有一点点那个钢瓶本身一点点的味道。使用上的话，
我觉得这个便利性可能再更高一点点，因为它的话是按压是这样的，好，可以单手操作。比如说你真的很紧急的时候，你可能就不会在那边手忙脚乱，你就可以很好的拿这样子起来。这支跟这支真的比较没什么特别的味道，没有闻到什么特别钢瓶的味道。好，好吧，实测完之后，说句实在话，都好像有点心理作用，感觉好像就有一点差，又好像没差，这种感觉。因为毕竟我们的血氧是正常的嘛，所以我们可能没办法很明显的感受出氧气瓶对我们带来的一个帮助。好，所以接下来的话，我决定我们来做一个实测，我去跑步跑快一点，我跑个10分钟，在我去之前先测试一下我的血氧浓度是多少，运动完了我再测一下我的血氧是多少，那我们就 Let's go。好的，那我现在已经准备要出发了，我现在就拿它来测我的血氧。哦，先检测出来，我的血氧浓度是180。好，我现在开始去跑步了。好的，那现在我就要真的要出去跑步了，我没在骗，我真的要去跑，就当做复健运动。好了，我走了，好。哦，戴着口罩，非常的喘。OK， 很喘的情况之下，我先废话不多说，先测一下血氧。哦，我的血氧浓度96。哦，对比出去的100%，确实是有点下降。好，那现在我马上去用氧气水准笔补充一下，我马上进去。好的，我现在马上进到里面来了，之后我马上做。啊，吸气部分，我吸个大概可能10口好了。啊，当下感觉其实我就是蛮醒神的，比起我刚刚对他好像不是很需求，我现在好像蛮需求他的，所以觉得好像蛮舒服的哦。好的，那我们现在就马上开始测血氧，你看现在血氧就回到99了。对，当然我们这个实验只是单一次的测试啊，不敢说一定是100%的准确度或怎样，只是我觉得说这应该算是一个蛮好的实测，因为我们大概从外面进到里面来做测血氧大概只有1分钟左右的时间而已，血氧部分就从96%回到了99%。 OK， 那我觉得其实氧气水准瓶功效还是不错的哦。OK， 这算是一个实验，算是蛮成功的，只是蛮累的，都是汗。那我们也不能够停下来，我们还是要帮大家做最后一个测试的部分，就是说一瓶氧气水准瓶到底可以用多久的时间呢？那这部分的话，我们就来帮大家做一下测试好了。那我们就用这支来当做测试好了。测试部分我们就按标准的部分，就是吸2秒，吐之后再吸，再按压。我们不是一直按压哦，我们不是一直按着哦，因为这其实是浪费的行为。那我们不会做这个部分浪费的测试，不然我们就这样按到完就好了嘛，对吧？OK， 我们要吸，一般情况之下，我们能够使用多长的时间？好，马上开始。之后一定会有观众觉得，为什么不用按的就好，不要吸了？因为我怕浪费。好，差不多结束了。OK， 好，我终于把它按完了。实测最后 ，OK， 我们总共花了3分03秒的时间。所以一支把它用完大概就是3分钟出头啦，我们可以这样大概推测。那这个部分其实也算是一个蛮好的一个实测，就是给大家可以知道一下说，如果你真的很喘很急的时候，那它大概能够救援你多少时间。如果是没有那么频，没有像我刚刚那么频繁一直使用的话，应该5至10分钟之内这支氧气钢瓶应该也会使用完毕。所以它最多最多可能也只能帮你争取大概10分钟左右的一个黄金时间。哦，今天又跑步又吸氧的，搞得很累，希望对大家认识氧气瓶的部分呢，有更多的一个认识。OK， 那希望对大家有蛮好的帮助。今天就到这边了，真的蛮累的，我可能要该去洗澡了。OK， 那感谢大家，如果觉得我们真的很不错、很辛苦的话，拜托订阅、按赞、分享。OK，